好，我们今天来看一下这三个单字。三个单字呢 ，look、see、watch、哦。在中文里面来讲都是看的意思。哦，这个我们把它做成一个系列，应该蛮不错的哈、哦。就是这一种中文念起来都一样，可是英文的字又不一样，可是它的意义感觉又好像一样。那到底有什么差别？来看第一个 ，look。look 这个单字呢，我们看一下，它的中文解释是看、瞧、注视、仔细、专注的看。常常跟 at 来连用，例句是：瞧瞧地上这些玩具 ，Look at all these toys on the floor。地上这些玩具 on the floor。那他用 look at， look at， at 这个 look 常常后面会加个 at， 就是注视的意思。那我们再来看第二个 see 呢，解释成会见、见面，它是指一种没有意识的看，无意识的看。例句是你需要去看医生 ，You need to see a doctor、哦。我们用 see a doctor， 就不是用 look a doctor， 或者是 look at a doctor， 意义是不一样的哦。那第三个还有一个 watch 是看守、观看、注意的看一段时间、哦、就是 watch 这个动词的意思。那例句是你得盯着他 ，You need to watch him、哦。watch him， 那你注意看哦。我们讲说这里看电影 see the movie， 看电影 watch the movie， 诶都有人讲，诶那有什么差别呢？我这边主要是讲电影院里面的大荧幕的话呢，你就用 see the movie。 那如果是小荧幕，譬如说在家里用电视看的话，那你就用 watch the movie。 那比较特别的就是 watch 这个字啊，它是看一段时间哦、最大的差别，它跟其他 look 和 see 最大不同就是它是看一段时间、哦、所以说你得盯着它、哦、watch him 可能是观察这个人一段时间，或是看电影或看电视，那都是一段长时间。可是这个 see 呢，它是无意识的、哦、看，比如说我去看一个医生，或是我看到某个人做了什么事情、哦、它是用这个 see。 那这个 look at 是专注、哦、很专注的去看，注视着某一个人 ，look at someone， look at those toys， 看那些玩具。好了，简单的三个单字，你学会了吗？如果你还有更多其他的用法、例句，请在底下留言哦。